表哥。他背叛过你，你还要救他。一起长大的妹妹，即便做错了事，有一线生机，又如何能不救？说得很好。那你还记得我吗？我记得你，乡里阿兰惹。我猜你还没有找到如何将白鹅虎关回去的法门。世人都说神官大人之血有化物禁秽之能，不知今日会不会承蒙神官大人的恩泽，让我的血干净一些。关注腾讯电视剧微博和微信公众号，提前解锁更多剧透。